哦，有个人说焊接是喷火，我们来看一下火怎么喷哦。这个是不是火啊？这个是不是火？再来又说这个焊接比较硬的东西会有粉尘。擦一擦，来，粉尘那边。粉尘在哪里？再来换另一种哦。这是纸嘛？如果是喷火纸，是不是会烧起来？我们来看看这个按下去会怎样哦。它不是会喷火吗？能喷出来一条线啊！你不是会做焊接吗？你可以讲解一下吗？喷火，这个叫喷火吗？我证明我是做焊接的哦。来，顺便再签个名。我本人哈，我本人呐。我现在证明我是做焊接的，请问一下哈，为什么做焊接的人要知道做焊接跟抽烟哪一个比较容易得肺癌？请你回答我。